标表示了嘛？那个时候我们坐标表示完之后，就进入了下一个。不想要跟向量有关，想要跟代数是有关的东西，叫做柯西不等式。好，那柯西不等式这个东西的话，在那个什么平面上面，我们也推过一个最基本的柯西。好，所以那个柯西呢，我一而再再而三强调，它是一个可嘛，那个可你要把它记下来。好，那个可的话就是平加平乘上平加平。大于等于什么加什么括号，所以把这个可都写好之后，你看到什么线程，你就尽可能把它填进去，就是这个形式。好，这是我们在上学期学的柯西不等式。好，可是你上学期学的这个柯西不等式哦，你别忘了它的由来是什么？它的由来是利用了 a 向量的长度乘上 b 向量的长度，其实是小于的。是大于等于 a 都是 b 的长度 ，a 都是 b 的。哦，上面那个结果是由下面这个来，而下面这个什么呢？它讲下面这个东西两边同时平方好。所以我们在上学期的时候，我们有教过，当长度乘长度为什么会大于 a 都乘 b？ 因为 a 都乘 b 的定义是长度乘长度，但它多乘的一个 cos。多乘口塞只会让它变小，所以它不乘就会比它大，但是偶尔还是会跟它相等，就是当口塞等于1的时候。好，那左边一定是正数，正数大于这个数，好，那两边同时平方就没问题。OK， 所以平方之后就会得到上面这个代数式。好，那因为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了空间的坐标了，所以这个向量的长度我们好像不用只有两个维度写出来，可能会有3个维度写出来。所以呢，我们就依赖这件事情，看一下下面。所以我们下面的柯西不等式，继续使用这个技巧，这个就是我上面写的这个。好，继续完成。好，那这个写下来有点快，所以我们帮同学再写慢一点。哦，就是因为 cos 西塔小于等于1。好 ，cos 西塔绝对值小于等于1。为什么会有下面这个结果？就是这样。啊 ，cos 西塔绝对值小于等于1。那我在两边同乘这个东西，其实是无伤大雅。那么我就可以推得到这件事情。本来红色这件事情发生，好，可是呢发生完之后呢，我左右两边同乘 a 向量长度 b 向量长度，好，那继续不等式还是发生，因为不等式会改变方向是在乘上负号的时候。可是我现在乘的这两个东西保证是正数落，这就没什么事。好，所以这个时候往下一看，这个长度乘长度乘cos就是内积，而这加绝对值，那就是内积之后加绝对值，而这就是长度乘长度乘1啊，就是写这样。好，那我们就得到这个。好，那等号发生在什么？它写这样子，好，那我在下面括号写上，等它发生在cos西塔绝对值等于1的时候，这个时候代表西塔等于0度或180度，那就代表两个向量平行。为什么？因为两个向量加0度，那就是同一个方向；两个向量加180度，那就是反向。反向还是算平行的一种。OK。好，所以柯西不等式呢，它的文字版呢，其实我们还是可以用出来的，因为就是以前用到现在。好，所以我们结合成数字版的话，就是利用 A 向量如果是 S1、Y1、D1。B 向量如果是 S2、Y2、D2， 那我将它带进去之后，你就得到 S1、S2 加上 Y1、Y2 加上 D1、D2， 因为他说内积完之后的绝对值小于等于长度乘长度。好，所以呢，数字法呢，就是把向量直接带进去，我就得到这个结果。好，那所以呢，这就是柯西不等式的前提，直接复制贴上跑出来的东西，就是你知道有一个内积运算之后得到的不等式，那你将这个不等式它本身可以用坐标表示的时候带进去，好，那就得到这个。好，那得到这个之后呢？配合我们对于方程式的习惯，我们在方程式的习惯就是不喜欢
3个东西，就是让未知数发现在分母根号绝对值。分母它没有在分母，但是它在根号里面。你将我这些变数放到根号里面，我不喜欢；你又把我放到绝对值，我更不喜欢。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使用一个技巧，好，那但是这个技巧要小心一件事情，不等是你想要两边同时平方要有一个条件，两边最好都是正数。所以我们发现绝对值是正数，根号也是正数，所以这些都是正数，所以我们可以大胆的平方。好，那平方平方之后我们就会得到下面这个式子，好，但是下面这个式子因为配合我们的习惯因为我们背的习惯喜欢把大的放左边，小的放右边，所以我们喜欢背什么什么大于什么。因为我们以前就在开始背算术平均大于等于几何平均法，你很少背几何平均小于等于算术平均法，所以你会先讲大的再讲小的，所以我们想要把这个先写下来，所以两边同时平方那个根号就会拿掉。所以现在我是把它写成我们习惯看的样子，所以 S1 平加上 S2 平加上 Y2 平。S1 平加上 Y1 平加上 D1 平乘上这个根号也会拿掉 S2 平加上 Y2 平加上 D2 平大于等于所以从右边写回来大于等于那这个绝对值平方其实就是跟括号平方是一样 S1 S2 加上 Y1 加上 D1 就行了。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的科西不等式。好，所以它跟你上学期学的科西不等式你看楼上这一个跟楼下这一个空间，它只不过就是多一个空位，以前只有2个位置，现在有3个位置，2个位置2个位置，3个位置3个位置，2个位置的内积，3个位置的内积。所以你是不是可以一样画入？老师，我可不可以写4个位置的、5个位置的、6个位置的？那就是推广出去。好。那下面就可以再写上，因为我们刚才已经有知道一件事情，就是等号在什么时候发生？向量平行，那就是在 S1 比上 S2 等于 Y1 比上 Y2 等于 D1 比上 D2。为什么要写等号用画的？等号通常我们写等号发现就会用等于这是等于的，不写没关系。那等号什么时候发生？等号发生在这个成比例时，那括号写下皆无零分量。什么是叫做皆无零分量？就是我不要有一个分量是0的，所以你不要写一个很无聊的问题，就是老师3平加4平加0平，5平加6平加0平。老师那个0跟0怎么写出0比0的？不用比那我就问你很简单一句话，你都0平方了，那你为什么写进来？你为什么要写到有3个位置的东西？0平方就不要写，就回到2个的就好了，你懂我意思啊？所以不要有零分量跑进来，你分量跑进来的话，那你就不要在这个3轮的科西不等式里面做，就少一个嘛，少一项就是别的地方去做就好了。OK， 这样可以吗？好，所以科西不等式算是就是进入了到另外一个模型从2个现在变3个了。OK， 就这样而已。好，所以等一下我们就会开始来练习它的题型。OK， 就这样。好，先这样休息一下。好，所以科西不等式算是已经完工了，就是说我们接下来就是按照向量的内积的定义得到一种不等式，这个不等式将代数带进来，得到这样一个关系式。好，那不等式的重要性就是来自于它会产生大于等于这个关系，所以我们就会产生极值的对比。OK 好，所以科西不等式3维代数式就是上面这个书说。好，那请你记住，我说过，当你知道这个结论之后，你现在就是千方百计要把题目提供的线索塞进去这些框架里面去，跟以前的念法很像。
只是现在的平方多了一个位置，平加比加平乘上平加比这样，大于等于什么加什么加什么，括号就这样子。哦，所以它跟二维的时候只是多一个框架而已。OK， 哦，所以等一下我们解题就基本上就是看一下题库线索有哪些，我可以填进去这里。为什么？因为你不会在这里面看到向量。我们是从向量的内积得到这样一个代数式的结构 ，OK。好，所以我们看下一页，最练习。好，所以这些题目它提供的就是会给你一个线索，一个问题，开始教你带。所以按照刚才的技巧，就是你自己要有默默的感觉到，老师他这里好像写平加比加比。一次方，一次方，一次方，所以在科技不等式的世界里面，你大概已经有一点简单的位置可以放。你看，我就拖了，把这个括号平方直接整个拿过。好，那你怎么填进去呢？就养成好习惯，你看到平方你就投进去。可是你看到4y 平方，不用给我写4y 啊，4y 平方代表是2y 括号平方。好，可是有同学不错，他就说老师你可以讲2y 括号平方，为什么不要讲负2y 括号平方？你写负2y我也无法，好，所以我们就写负2y 吧。好，那接下来这里9d 平方呢，你可以写3d 括号平方，也可以写负3d，好，可是我就写3d，好，就写好。好，可是呢，接下来题目呢 ，s 减2y 加3d，它不是写在左边，因为它是一个一次方，所以不写这，所以就是写右边。所以你写上去之后，它就会写成这样子 ，s 减2y。3d 写好，好，所以科技不等式在这种题型里面，它其实架构就是这样，你把问题的线索跟问题都填好之后，只剩下一个格子，请你填填看。啊，它的规则是什么？这个格子跟这个格子乘起来就是它，对不对？但是在内积的世界里面就已经定义好，我们只把它内积出来结论的框架拿出来再继续使用。所以你就要完成它原来框架的定义，就是要写。才能跑出 ES。好，那你看哦，你刚才写2y 还也好，还是写负2y 也好，你现在看到负2y，如果你现在写的是负2y，那这里就要写1，因为负2y乘以1等于负2y。如果该写2y，那你就要写负1。OK， 就写好。最后呢，这里怎么3d 乘什么会变3d？就是1。3d 乘1就是3d，好，那我就写完了。所以整个框架的架构都写好了。这里题目告诉你它就是3，不用客气。这里你自己写的东西叫做1平加1平加1也是3，大于等于什么？你的问题，括号平方，所以呢你的问题，平方小于等于9，所以本身就在3跟负3之间就结束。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告诉人家说。3就是你在最大的时候发生的事情，为什么？因为你出来答案小于3，也就是3是你的最大值，不会有再超过的。那负3就是你这个问题3D6往下，对啊，所以啊，他就是考说，我今天给你的条件是左边还是右边，反正条件跟问题就是要填到这个框架，所以填进去的方法有什么不一样？其实没什么不一样，所以我们可以用刚才的框架 S 平负2y。3d 继续做，这里 s 负2y 3d 被迫定出了1。好，那我的问题是这个，就这个等于3，这个等于2的平方，我就得到 s 减。所以你看啊、这个问题现在变成线索，以前的线索现在变成问题，那我们就整理完，还是一样继续这样写。写完之后呢，请问一下它有什么值？好，它的值几乎都大于等于4/3，那就有什么值？最小值4/3出现。他说有最小值的时候，它的值是多少？那就是又是在讨论等号发生的时候会是什么样的情况。所以等号发生的时候又是一个这样的比例。
比例嘛，所以我们得到 S 比 Y 比 Z， 按照刚才的做法就是6比负3比2，所以我们就设 S 等于6K，Y 等于负3K，D 等于2K。好，我们带入一个现成的式子，刚才是这个东西会等于3又等于负3，现在它是不是直接等于2？那我们就带进去这边解。好，所以这个时候就会得到这个东西，所以就得到6K 加6K 加6K 也是8K 等于2，所以 K 就等于1/9，所以 S 逗点 Y 逗点 E， 这个时候就会等于9/6，9/3跟9/2，我结束。好，科技会的是高端哦。好，到这边可以了。好，所以我介绍到这边有没有一点点那种感觉，好像是好像在复习，在复习以前的东西。哦，所以大家稍作练习。